为了隆重歧视这个新节目，今期有我 VIP 音乐榜共同创办人小鱼为大家揭晓第七届第一期 VIP 音乐榜榜单。首先揭晓五首 VIP 音乐榜 VIP 推介歌曲，有真爱配方陈展鹏、戒掉你梁心怡、想和你到老金银铃、狼狈卢奕、一塌糊涂小鱼。没错啦，我们即将要揭晓的就是 VIP 音乐榜榜单啦。第十名有雷安娜的《心女日记》，第九名有沈玉伦的《再等等》，第八名有于子贝《睡懒觉》，第七名有严明熙《真话的清高》，来到第六名啦，有任贤齐和梅先生的《别怕》，第五名梁浩奕《不可爱》，来到第四名啦，有何成岭的《自然自然》，第三名啦，胡宗洛的《不再说晚安》。没错啦，来到亚军歌曲有飞儿乐团的《感受梦》，到冠军歌曲啦，就是林林的《爱要慢慢来》。